大家好，欢迎来到幸福心语。今天要给大家分享这样一个故事：养猪的王姐突然叫我半夜去给猪看病。她问我，如果人跟猪那个之后会怎样？我以为这是开玩笑，谁知道我竟然真的见到了住在猪圈的人。我叫罗帅，是一名大4的兽医专业学生。临近毕业，学校让我们到各地的村庄去实习。实习内容，你照顾任何动物都可以，只要你完整的记录下这个过程，那你就能顺利的通过毕业。说实话，兽医专业的学生还是很痛苦的，整天除了和动物打交道，就是和屎尿打交道。要是能时光倒流，我一定不会选兽医专业。同学们都去了距离学校比较近的村子，我这个人喜欢安静，就选了大多数人不愿意去的白水村。白水村位置偏僻，和外界的沟通只有一条土路，而且南方多雨，一下雨这土路就走不了了，所以村民们与外界的沟通也比较少。说一句与世隔绝也不算过分。虽然这么说，但人们都说白水村的村民很有钱，也不知道这是传闻还是真的。来到白水村是村长老刘接待的我，这大学生还出来养猪。老刘对于我来白水村养猪很是不可思议。白水村虽然与世隔绝，但村里的猪种血统相当的纯正，这也为我们这些大学生研究中国猪提供了珍贵的资料。听老刘这么说，我感到一阵羞愧。大学生又能怎样？毕了业不照样是给资本家搬砖打工，就是换了一种方式工作罢了。我们学校老师都说白水村的猪种保存得特别好，来这里学习研究一下也是不错的。老刘一听我这么说，顿时乐开了花，滔滔不绝地给我讲述了半天白水村猪种的优势。要不是我拦住让老刘给我去找猪的地方，我估计他还能讲半天。俺这白水村要说住的地方，你也只能住王翠萍家里了。白水村人口本来就少，大多数人家也没有多余的房间。王翠萍她男人不在家，你住那里正合适。听村长这么说，我感觉有些不好意思。这王翠萍肯定是个女人，我这一个血气方刚的小伙子和一个女人住在一起，想不多想都难。村长就没别的地方了吗？我还是挺希望住在别的地方的，哪怕简陋点。没了，你别担心村里人风言风语，王翠萍厉害得很，你就别想了。村长肯定是看出了我的顾虑，马上安慰我。他这么一说，我悬着的心也放了下来。王翠萍男人在外面干着事儿，他自己也在家里养着猪。你别看她是个女人，可比男人要能干得多。村长老刘一边说着，一边把我带到了王翠萍家里。这一路上，我看见不少白水村民家里盖的都是大平房，而且占地面积都不小。王翠萍家里的围墙并不高，所以很清楚地看见里面有4间房和几个猪圈。翠萍，翠萍！村长扯着嗓子喊着王翠萍。来了，村长你找俺干啥呀？王翠萍慌慌张张地从猪圈里走了出来，脸上带着一丝慌乱的神色。翠萍，这是来咱村里实习的大学生，这段时间先住你家里，过2月他就走了。王翠萍听村长这么说，脸上顿时露出为难的神色。村长，俺还有男人呢，你让这一大小伙子住俺家里，俺男人不生气吗？王翠萍的话肯定是占理的，但村长根本不听。翠萍，你啥样子村里人谁不知道，你这脾气比男人还暴，你给他100个胆，他也不敢动你呀。王翠萍听了村长的话，笑了出来，答应村长让我住在他的家里。大学生，村里人说什么你就听什么，你要是不听，到时候出了事，
我可不管。临走，村长叮嘱我要听村民的话，不要和他们起争端。我点点头，入乡随俗，按照人家的规矩来，肯定不会错。简单的收拾之后，我就正式入住在了王翠萍的家。刚收拾完，王翠萍就把我拉到一边：“大学生，我家的猪挺凶，你没事别往猪圈跑，要是被咬了，我可不管你。”听王翠萍这么说，我心中有些不屑。这大学4年，什么凶狠的动物我没见过，猪牛羊这种牲畜我见的就更多了。它再厉害，你不招惹它，它也不会咬你。虽然王翠萍的要求有些莫名其妙，但我还是答应了下来。在王翠萍家收拾完之后，也已经来到了晚上。我吃完饭，简单的洗漱一番后，就准备上床睡觉。但这个时候，我竟然看见王翠萍开门，悄悄地走进了猪圈里。大半夜的，王翠萍进猪圈干什么？不一会儿，我就见王翠萍从猪圈里翻了出来。王翠萍家的院子很大，整个村子里也找不到几家。他家的猪圈全部盖在了东北角，如果从屋里往那边看的话，会发现视野很窄，根本不知道那里发生了什么。也许是给猪打针吧。我给自己找了一个合适的理由，然后躺在床上就呼呼大睡。第二天早上，王翠萍叫我起床吃饭。翠萍姐，你昨天晚上上猪圈干啥去了？吃饭的时候，我问起王翠萍昨天晚上的事儿。王翠萍愣了一下，随即恢复正常的神色。有头猪生病了，我昨天给它打了一针。王翠萍在撒谎，我昨天根本没有听见猪叫的声音，所以她昨天晚上根本没有给猪打针。不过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原则，既然人家有自己的事，不想告诉我，那我也没有必要多问。吃完饭后，我就来到了村里的养猪大户李成龙家里。李成龙养着20多头母猪，而且全部是当地的猪种。跟着李成龙肯定能学习到不少有用的经验。你这大学生还用跟我学习呀？李成龙笑着给猪喂食。虽然昨天已经和他沟通好了，但是李成龙还是觉得有些不可思议。没事儿，李叔，你就正常干活，用我的时候叫我就行，其余的时间我就自己干就行。行。李成龙见我这么说，也就爽快地答应下来。毕竟我来这里是实习的，我也不能给人家造成麻烦。不得不说，李成龙是一个出色的养猪大户。今天我就碰见了一个脱肛的猪，李成龙让我帮他控制住猪，然后和他老婆一起缝起来。小罗，听别人说村长把你安排在了王翠萍家里。一边干着活，李婶就问我是不是住在了那里。李婶也是一个能干的女人，她力气甚至比我还大。是啊，王翠萍大姐还是不错的。不错个屁！小罗，你没事别往她家猪圈跑，别到时候没了你都不知道。李婶这句话让我有些疑惑，王翠萍家的猪圈到底有什么问题？闭嘴，不该说的别说。李叔怒斥一声，随即麻利地治好了猪的脱肛。李叔好像对王翠萍家的猪圈讳莫如深，似乎猪圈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但是他俩二人的谈话让我更加好奇王翠萍家里的猪圈。忙碌了一天之后，就在我准备上床睡觉时，王翠萍敲响了我的房门。小罗，我有头猪出了毛病，你看你能治吗？王翠萍这么一说，我顿时来了精神。这样子我就可以接近他家的猪圈了，正好让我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没问题，翠萍姐，你带着我过去吧。王翠萍很快就带我来到了偏房屋里。我有些失望，竟然不是来到猪圈。屋里的地上躺着一头半大的黑猪，这猪体型不大，
但是它嘴边的獠牙特别的长，而且我能闻见这头猪嘴里有很明显的腥臭味。这头猪肯定是长期吃肉长大的，如果不吃肉，那么它嘴里的腥臭味不会这么浓烈。但是养猪为什么要喂肉呢？这让我的心里百思不得其解。翠萍姐，这猪咋了？我来到黑猪的身边，一边检查一边询问王翠萍。给这黑猪检查的时候，我发现它异常的凶猛，总是想用它那张大嘴咬我的手。它就是拉稀，不爱吃东西，有时候还带血。我一听王翠萍的描述，就知道这头猪是得了痢疾。痢疾这个病死亡率很高的，所以要及时的医治。我赶紧跑到李叔的家里要了一支兽药，当着王翠萍的面给猪打了进去，把它放在这屋里等2天吧，过2天估计就好了。王翠萍对于我的话深信不疑，我忙完后就准备回去睡觉。谁知道我竟然看见一个人影出现在东北角的猪圈里，我以为是自己出现了幻觉，赶紧拍了拍脸，可再次看的时候，发现里面还是有一个人影。难道王翠萍东北角的猪圈里养的是人？小罗怎么了？王翠萍见我一直盯着东北角的猪圈看，语气里带着一丝慌张。没事，翠萍姐，可能是太累了，我先回去睡觉了。回到屋里，我根本没有睡，我假装睡觉，躺在床上，耳朵听着外面的动静。如果王翠萍睡着了，那我就趁机到猪圈里看一看。谁知道这个时候，王翠萍竟然悄悄地来到了我的屋里。小罗，小罗，你睡了吗？王翠萍轻声叫着我的名字，我眼睛睁开一条缝，想看看她到底要干什么。没想到王翠萍竟然宽衣解带起来。说起来，王翠萍的年纪也不大，才30刚出头，她的身材也是特别的好，经常干活的身体显得特别结实，小麦色的皮肤有一种健康的美。小罗，翠萍姐已经不知道男人是啥味儿了。王翠萍赤裸地坐在床头，冲着我诉说着。看来她男人常年在外工作，让一直待在家里的王翠萍也是有些不满。我一个血气方刚的小伙子，自然是受不了这种诱惑。我赶紧闭上眼，转过身去，不让自己受到他的打扰。小罗，你别装了，姐知道你醒着呢，你就说你想不想吧。王翠萍毫无顾忌地推了我一下，我知道自己再怎么装也装不下去了。翠萍姐，这样子不好吧？你不是有男人吗？我立马坐了起来，把衣服往下拉了几下。看着王翠萍的身体，我吞咽了好几口唾沫，努力地克制住自己的欲望。我那男人跟死了一样，有什么区别？小罗，你不如现在和我享受享受。王翠萍直接拉起我的手放在了他的胸前。小罗，你说翠萍姐漂亮吗？王翠萍搂住我的脖子，暧昧地问道。漂亮，漂亮。这个时候，我居然看见一道人影站在窗外，把我吓了一跳。我一把推开王翠萍，连鞋顾不得穿就跑了出去。谁知道王翠萍会不会是故意勾引我，然后让别人把我俩捉奸在床？我光着脚跑出了王翠萍的家里，谁知道刚一出门，我就碰见了村长老刘。小罗，这是咋了？慌慌张张的。村长老刘打着一盏灯笼，站在我的不远处。村长，我没事儿，我估计是犯了梦游了。到嘴边的话我又咽了回去。村长这个时候出现在王翠萍家门口，也让我觉得有些奇怪。村长，你大半夜的不睡觉，打这个灯笼干什么？老了，睡觉睡得少，就打着灯笼出来逛几圈，黑灯瞎火的看不见，摔着了。我这老人家也遭不住。老刘咳嗽了几声，给我解释道。
王翠萍这个时候也跟了出来。翠萍，照顾好小罗，别出啥意外，还有不要吓着小罗，他一个大学生不抵村里人。老刘见王翠萍走出来，就叮嘱了几句，又打着灯笼往他家的方向走去。王翠萍带着心惊胆战的我走回了屋里，我还指望刚才的老刘能保护我一下，现在的我彻底成了砧板上的鱼肉。小罗，你跑啥？送上门的肉不吃？王翠萍哀怨地看了我一眼。翠萍姐知道你是正经的男人，以后也不勾引你了，你就在村里好好实习吧。不过还是不要乱跑，小心失踪后没人去找你。王翠萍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让我自己去体会她的意思。经历过这2场诡异的事情之后，我也变得老实起来。无论外面出现什么事情，我都不会去管，我只管好我自己的毕业设计和研究数据就可以了。这也让我平安地过了1个月。这1个月，王翠萍的男人李大山也回来了。他见我和王翠萍孤男寡女地住在一个家里，不但没有恼怒，反而十分热情地款待了我。虽然李大山的这些操作很让人费解，但他确确实实的是一个很好的人。今天傍晚，我刚从李叔家干完活回来，就看见王翠萍站在门口等着我。小罗，你过来，翠萍姐问你件事儿。王翠萍神秘地把我拉到一边。小罗，你说猪要和人那个了，会不会有事儿啊？哪个？王翠萍的话让我有些搞不懂，什么叫猪和人那个了？就是猪和人能繁殖吗？他有些不好意思地问道。王翠萍的话让我大跌眼镜，猪和人怎么能繁殖呢？这压根不是同一种生物啊，作为一个人怎么可能没有这种常识呢？王翠萍听了我的也是如释重负。前2天俺给猪人工受精，不小心粘到裙子上一点，我怕出事儿。他的话让我有些无奈，怎么可能会有事儿呢？可是王翠萍家里就有公猪，为什么要人工受精呢？小罗，今天晚上我和俺男人有事要出去，你就帮我俩看会儿家，太晚了你就先睡，不用管我俩拉了一会儿家常之后，王翠萍就跟着李大山开着自家的小厢货走了。确定看不见汽车后，我就来到了王翠萍家东北角的猪圈旁。我倒要看看他家猪圈里到底有什么东西。仔细观察之后，王翠萍家里的猪圈也没什么特别之处，他为什么就不让我靠近这里呢？让我有点奇怪的是，现在已经晚上了，猪圈里的猪还在食槽那里吭哧吭哧地吃着。猪吃食的过程中，有时候我还能听见1、2声清脆的嘎嘣声，就像是在啃骨头。王翠萍家里的猪伙食这么好吗？还有肉骨头吃。我打开手机的手电筒，往猪食槽里照过去，看见几头猪正在围着一个长条状的物体啃着。猪嘴上全是血，而且看这长条状的物体，有点像人的手臂。我心中一惊，跳进猪圈里把猪赶走，拿起食槽的东西端详起来。真的是手臂，不是孩子的，就是女人的手臂。我怪叫一声，连滚带爬地跑出了猪圈。随后我又在别的猪圈里发现了不同的人体部位，甚至还有人体器官。王翠萍竟然把人的器官喂猪，这简直是丧心病狂，这是多么恶毒的行径。此时我又听见汽车鸣喇叭的声音，毫无疑问是王翠萍他们夫妻俩回来了。我赶紧躲进屋里，假装睡觉大气不敢出。李大山，小罗不会坏了咱们的事儿吧？这次是不是有点明目张胆了？王翠萍从车上跳下来，有些担忧地看着车厢。那小子傻，他能看出来啥？上次我让你去勾引他，都把他吓了半死，这不老实了快1个月了。
本来是想让你勾引他，把他赶出去的，现在他老老实实的也行。不用多想，他知道了也没有关系。李大山冲着王翠萍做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很明显是说，如果我要是泄露秘密，就把我杀人灭口。而且李大山居然让他老婆王翠萍勾引我来把我赶出去，加上我之前在猪圈里看到的那段手臂，我知道李大山夫妻俩肯定干着违法犯罪的勾当。汽车很快开进了院子，李大山停好车后，车尾正对着我这屋的窗户。借着月光，我看清楚李大山俩人从车里扔下几个女孩，女孩们全身赤裸着，看样子年纪都不大。这两个畜生居然做着人口贩卖的生意。李大山和王翠萍用铁链子拴住女孩们，然后就和牵狗一样，大摇大摆地把她们牵到了猪圈里。我咬牙切齿地看着他俩把女孩牵进了猪圈里。原来王翠萍不让我靠近猪圈是这个意思。他们两个人忙完后就简单地处理了一下，回到了屋里。两人兴奋地交谈着这几个女孩能卖多少钱，这趟卖完了咱们起码能挣10万。两个人肆无忌惮地谈论着如何把这些女孩卖更高的价格。听着他俩说的话，我久久不能入睡。我把拳头使劲地捶在地上，心中的怒火无处发泄。明天我一定要告诉村长，报警把这两个人抓起来。第二天一大早，我偷偷跑到角落里报警，告诉了警察的情况。随即我来到村长家里，告诉了村长我昨晚的所见所闻。什么？老刘听完我说的话也吃了一惊。这李大山和王翠萍看样子平时老实本分，没想到竟然干这种丧尽天良的勾当。我告诉老刘我已经报了警，现在最好不要惊动他们，等警察来了之后把他们俩一举抓获，解救那些关在猪圈子里的女孩。行，小罗，你先回去帮我盯着李大山夫妇，我去村里叫人准备一下。我一边佩服老刘的深谋远虑，一边回到王翠萍家里盯着他们夫妻二人。今天倒也奇怪，李大山和王翠萍居然都没有出去干活，俩人就守在家里看电视。我也不敢上前过问，生怕暴露了自己。就这么煎熬地等着，过了不知多久，警察来了。村长也带着一群人来到了他家门口。你好，我们接到群众报案，说你家拐卖人口，请方便配合一下。李大山夫妇听见警察这么说，也是有些震惊。俩人不断地解释着他们没有拐卖人口。大山啊，你就配合调查一下，要是被冤枉了，我也替你出头。在村长的安抚下，李大山二人才同意警察搜寻家里，不过是死鸭子嘴硬罢了。我在心里不屑地看着这二人，这演技都可以拿奥斯卡金像奖了。可谁知道所有警察搜寻了一圈之后，却发现没有任何女孩的踪迹。不可能，他绝对把人藏在了别的地方。我根本不接受警察的搜寻结果，我歇斯底里地喊着，希望警察能再从别的地方搜查一下。村民们见我这样的反应，或多或少的都皱起了眉头，他们已经在心里对我产生了意见。警察同志，你们搜也搜了，问也问了，俺家现在不是啥也没有吗？要照小罗这么说，俺家这不被冤枉了？李大山摊开手，表示自己是无辜的。对，不能冤枉好人。李大山两口子在俺村里口碑好着呢。村民们顿时七嘴八舌地讨论起来，纷纷为李大山打抱不平。王翠萍似笑非笑地看着我，我知道我彻底输了。年轻人，下次搞清楚状况再来报警，不要浪费社会公共资源。警察也憋了一肚子火，教训了我一顿。村长带着一群人把警察送走了，
看着回来的村长，我还想说些什么，脑后勺就被人痛击一下，然后晕了过去。当我醒来的时候，我发现我躺在一个肮脏的地方，周围都是恶臭的味道。我竟然被扔在了猪圈里。我想要挣扎，却发现自己的脖子被铁项圈捆住了，能够活动的范围实在有限。我的旁边睡着几头膘肥体壮的大黑猪，嘴里散发着腥臭的味道。我的旁边还拴着好几个女孩，她们穿得破破烂烂，脸上脏兮兮的，空洞的眼睛里没有一丝神采。此时的我也已经明白过来，为什么王翠萍当时会问我猪和人会不会有后代。这么多女孩在猪圈里，小杂种，你醒了。李大山站在外面得意地看着我，这村里的村民都干这事儿，你断了我们的收入来源，能不招人恨吗？要不是村长提前告诉我，我还真就被你给绊了一下子。李大山的话让我内心震惊不已，没想到村长老刘竟然是贩卖人口的包庇者。我竟然还傻乎乎的以为他是一个很好的老头。我干了这么多年人口买卖，还没卖过男的呢。没准器官值个钱，那到时候卖器官就好了。6. 李大山说了，他要把我养好了，然后把我身上的器官全都卖到黑市，一定能挣一大笔钱。他单独的把我关在了一个猪圈里，猪吃什么，他就给我吃什么。刚开始的我还能撑住，但后来我饿得头晕眼花，我大口吃起来食槽里的猪饲料。这才对，嘿嘿，吃饱了才能卖个好价。李大山和王翠萍夫妻俩每天都站在猪圈外嘲讽着我，有时候他俩还会赶进来一头猪，让这头猪来折磨我。今天村长老刘来到李大山家里，站在猪圈外一脸惋惜地看着我。我都说了让你听村民的话，你不听，还想坏了我们的收入来源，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狗屁，你们这是违法犯罪，是要受到法律的制裁的。我朝着老刘啐了口唾沫，这道貌岸然的老东西让我感觉很恶心。你还敢啐村长？李大山拿着铁锹跳进猪圈里，对我就是一顿毒打。法律，在白水村村长就是法律。这里家家户户都卖女人，你以为谁都和老李两口子傻不拉几的？老李他们这种过法富不起来。我死死地盯着李大山，你就不觉得良心上过不去吗？李大山听了疯狂大笑，猪圈外的老刘也忍不住教育我，到底是大学生，这社会让谁和你讲良心？讲良心的早死了，也就老李两口子傻不拉几的想起良心吧。李大山朝我吐了一口浓痰，然后他就带着村长到屋里喝酒去了。我在猪圈里听着他们几人喝酒大声说笑的声音，心里很不是滋味。谁知道我出于好心，竟然落到了这么一个下场，整个村子的人都狼狈为奸。李大山和村长他们喝酒喝到了后半夜，睡着后的李大山呼噜震山响，我在猪圈里都能听到。小罗，小罗，听得见吗？猪圈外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一个人影很快出现在猪圈旁边，竟然是李叔。李叔，你怎么来了？我激动地看着李叔，我知道他一定是来救我的。哎，小罗，你还是太年轻了，办事太冲动，被他们抓了也不稀奇。我听着李叔的话，惭愧地低下了头。是我确实低估了人性险恶，太过于相信别人。李叔走进猪圈里，掏出钥匙给我打开了锁链。走吧，跑出去报警。李叔说着，塞给我一部手机，上面有着所有村民的罪证，记住一定要安全地交给警察手里。我拿着李叔给我的东西，翻出王翠萍家之后，就开始疯狂地跑。我根本不敢停下，生怕有人追上抓住我，再次扔到猪圈里。
我不知道跑出去白水村有多久，当我停下的时候，我距离镇上已经没有多远了。此时早上的太阳已经微微的升起，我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我瘫软在地上躺了下去。此时我感觉自己重新活了过来。上午的时候，我把手机交给了警方，警察确认罪证后迅速出击，把以村长为首的白水村贩卖人口的罪恶团伙连根拔起。不但如此，警方甚至还在白水村搜到了火药和土枪。如果不是警察迅速出击，恐怕这里会有一场大规模的战斗。警方从白水村里解救了40多名女孩，还在李大山家的地窖里找到了不少白骨。当地的媒体报道了这一事件，顿时引起了巨大的社会反响，一时间各地都报道起以村为代表的犯罪团伙被抓捕。白水村犯罪团伙被端掉后，我尝试着去找了一下李叔和李婶，却发现这2个人如人间蒸发一般消失不见。因为地方猪种的重要性，白水村的特色猪种都被省级政府接管，进行科学的培养和繁殖。我也顺利地完成了这次实习作业，甚至还在毕业的时候拿到了优秀毕业生的称号。毕业典礼的时候，我看见导师群中有2个熟悉的身影，我开心地走到他们2个身边，这2个人就是我寻找许久的李叔和李婶。小罗不错，你成长了不少，学校里希望你能够留掉任职，你看可以接受吗？李叔微笑地看着我，必须接受。婚后婆婆对我异常殷勤，撞破丈夫秘密，我才知她安的什么心。我这样做，所有人都傻眼了。于安娜沉默地站在原地，如同一只冷不防被人泼了一大盆冷水的兔子。她冷眼看着眼前手忙脚乱的人，突然意识到，曾经她自以为完美的婚姻，原来是场骗局。于安娜和唐子博已经有一个3个月大的孩子，但实际上他们才认识了1年多而已。没错，他们是闪婚。于安娜曾是个心高气傲的小姑娘，不过那时的她自是有着心高气傲的资本的，年轻又有着天生的好皮囊，从娘胎里就带出来的高智商，让她得到一个高学历和好工作，性格好又玩得开。这样的她自然是不把那一大堆的追求者放在眼里，总觉得等结婚的时候到了，再挑个合心的人在一起就行了。但不知不觉间，于安娜就将近30了，到了被人称剩女催结婚的年纪了。这时她环顾曾经的追求者和四周的朋友，发现个个都有结婚对象了，她才发现自己被剩下了。于是于安娜开始被逼着疯狂徘徊于各种相亲之间，但在相亲场上，她的心高气傲就变成了自视甚高。她已经不再年轻，皮肤也不再吹弹可破，在这个社会上，一向引以为豪的高学历甚至成了她的劣势。漂亮高傲的白雪公主一夜之间变成了灰姑娘。她不再具有任何优势，她喜欢的觉得她不够合适，觉得她不错的吧，她又看不上人家。在这种疲惫不堪的情况下，于安娜觉得自己即将心态全崩。就是在那时候，唐子博出现了。唐子博是他朋友的朋友的朋友，总之是在他跟朋友聚会时认识的。他几乎是在他刚出场的时候就被他迷住了，时不时地瞄对方2眼。长久以来，女孩的矜持让他没有直接走过去，但对方却很快就发现了他。他对他笑了笑，他微微的脸红低下头。旁边的朋友打趣道：“怎么，看上人家了？不去试试多可惜啊！相亲这么久，却还是单身。”他不再自信，但朋友还是牵线帮他要到对方的联系方式。
真正认识后不久，于安娜就万分欢喜地确信唐子伯是个极品好男人。他跟他年纪相仿，只比他大1岁，共同话题多到令他不敢置信的地步。且他非常尊重女人，温文尔雅，言谈举止间透露出的修养让人感到很舒服。朋友还说过他从没交过女朋友，很少跟异性有太多来往。更重要的是，于安娜能够明确感受到他对她是有意思的。但令于安娜感到遗憾的是，尽管他们很聊得来，他很欣赏她，且无数次暗示她，但他却熟视无睹。唐子伯既没有明确提出在一起，也从来没有拒绝，甚至时不时给他一些他对他有好感的信息。这种若即若离的态度让他有些焦躁，后来甚至变成一种执着，让他主动忽视掉了很多细节。且始终令于安娜奇怪的是，她非常抗拒他们之间的肢体接触，哪怕只是轻轻碰了一下手，她的反应也会很大，她会惊恐甚至厌恶。唐子伯给出的解释是，他是一个不太习惯肢体接触的人，无论是跟谁。于安娜其实觉得这个理由很牵强，但还没等她有所怀疑，事情就朝着她意想不到的方向发展了。在他们认识的第34天，于安娜还没做好准备，他们就发生了关系。虽然她第2天醒来时对这件事一点印象都没有，虽然她的记忆还停留在前一天晚上喝多了的那一杯酒，但面对着满是狼藉还有唐子伯微带歉意的一句安娜，我爱你，我会对你负责的，她什么话都哽在咽喉里说不出来。更何况不久后就检测出她怀孕了。其实于安娜是个相当保守的姑娘，尽管对唐子伯已经相当认同，但她也从没想过闪婚和未婚先孕会出现在她的人生里。她本预想的恋爱是互相认识了解一段时间后再确定交往关系，交往很久后再考虑是否适合结婚。这个过程怎么着也要有个2、3年吧。就连她糊里糊涂地坐在婚车里时，她也还是真没想到她会这么快就结婚了。不过没想到归没想到，她还是对这段闪电一样速度的婚姻很是满意。他对她很好很好，好到有时候她觉得他是不是做了什么对不起她的事要来弥补她。直到她生出孩子前，她也还是觉得虽然是闪婚，但他们之间却没有一点不了解。唐子伯对于安娜事事周到体贴，海誓山盟一般向她承诺会照顾好她，她甚至因此在她我会努力赚钱养家，你好好在家休息的劝说下辞了职。她怀孕的那段时间里，只要她一句话，她甚至能跑到离家半个城市远的店里买她想要的甜品，还不止一次。她的表现处处体现出她对她的爱，甜言蜜语也从来不缺。可于安娜还是莫名其妙的感觉怪怪的，她也不知道是眼神还是什么，她觉得他不爱她，一点也不。可就连她最好的朋友都羡慕嫉妒恨地说她想得太多了，得了便宜还卖乖，她那样子一看就是爱惨了你好吧。她也就劝自己放下了心。在这段完美的婚姻里，就连婆婆也通情达理，唯一令她不解的是，婆婆对她好的不对劲儿，偶尔还流露出一点疑似愧疚的情绪。不过唐子伯总告诉她是她的错觉，就连她自己也觉得是孕期恐慌。她在发现端倪前还甜滋滋地觉得闪婚的弊端一点也没在他俩身上体现出来，他们就是天生一对，她就如同小说中女主角一样幸运。她是什么时候真正觉得不对劲儿的呢？
生孩子那天，她忍受了万般疼痛，生出孩子后，却发现急急忙忙进来的丈夫没看她一眼，只是紧张地看着宝宝，然后像是完成了什么任务一样松了口气。而她从期望到失望也不过短短半天。而那天婆婆在高兴之余，对她也有种掩饰不了的愧疚。后来唐子博大概是认为有了孩子，完成了任务，不再需要小心翼翼了吧，很快就开始放飞自我，频繁夜不归宿，对她再也没有之前那样好。但即使是这样，于安娜也一直以为唐子博也许只是喜新厌旧了而已，这样不过是个出轨的渣男。直到那一刻，她推开房门，看见床上衣衫不整、翻云覆雨的两个男人，她才知道自己一直认为的好男人原来是个骗婚的人渣。于安娜认为自己很冷静，她看着眼前的凌乱，只想冷笑，这就能解释得通为什么唐子博对她肢体接触的抗拒，以及婆婆时不时流露出的愧疚了。亏她还天真地相信了他们的谎言，明明这场骗局错漏百出，怪就怪她自视不凡吧，不然怎么就轻易相信这样一个优质男人会随随便便地落到自己头上，还改变了自己的许多原则。许多坚持在他若即若离的小把戏下简直一攻就破，确实可笑。他将唐子博叫出来，他面带愧疚，无言以对，他没理会，只扔下一句我们离婚吧，就想离开。可唐子博很快叫住他，这件事确实是我对不起你，你是个好姑娘，我害了你，我确实是个人渣，但然后他又不明不白地说了句，离婚对你会很不利的。于安娜没过多反应，只是转身离开。于安娜第二天就找来自己的爸妈和公公婆婆，把事情原原本本地告诉了他们。他爸妈听后皆一脸怒容，离婚？这是没得说，居然做出这种厚颜无耻之事。她婆婆眼含愧疚，很快就开口了，这事确实是我们家对不起安娜，但现在离婚对谁都不好啊。后面她说的却不是什么好话，往难听的来说，安娜已经这个岁数了，又生过孩子，身材已经变样了，又拖着个孩子，谁还会要呢？而且安娜已经辞职那么久了，没积蓄又没工作，该怎么养活自己呢？而且事情传出去，她自己也会被戳脊梁骨啊。刚生了孩子，孩子还那么小，你也不忍心吧？好歹现在跟博儿这样，等孩子长大了再商量吧。这番话看似苦口婆心，实则句句扎心。于安娜的父母听完后都有些沉默，于安娜脑子一懵，竟是没有想到这茬。她又想起今天唐子博说的那句意义不明的话，浑身发抖，如同坠入冰窟。这一切都是你们计划好的，一步步让我辞职，然后让我失去独立的能力。最后他们自然是不欢而散，不过好在于安娜得到了自己父母的无条件支持。于安娜坐在镜子前紧盯着镜子，脑子里像是有一团乱麻。她又站起身看了看孩子，那个孩子睡得正香。他们说的不是没有道理，但奈何她一想起曾经觉得甜蜜和浪漫的事情，如今都只觉得恶心。想起这场骗局，她不甘心。婚必须离，她坚定了自己的信念，现在都什么时代了，我不能毁了自己和孩子的一生。下了决心，但还毫无头绪。于安娜坐下，打开电脑，打算从网络上寻求一点方法。她这才发现原来同期真的还蛮多的，
同性恋目前在中国并不能完全被传统观念所接受，何况是几年前，所以相当一部分毫无道德的人渣选择了骗婚。在百般搜寻下，于安娜也很难找到能积极面对这件事的同妻。她无奈地发现，不少人明明是受害者，还是因为很多原因而不得不妥协。他们妥协的原因无非就是唐子博妈妈说的那些，甚至有不少人是因为同情。于安娜却认为同性恋暂时无法被大众接受，但绝对不能成为同妻存在的理由，也不是坏人欺骗别人的借口。唐子博妈妈的那些话只是需要面对的困难而已，并不是原谅和胆怯逃避和妥协的原因。于安娜并不讨厌同性恋，她本身也有几位很好的朋友是同性恋。她只是讨厌像唐子博那样骗婚的人渣而已。她只会尊重那些敢于面对、能够堂堂正正地赢得自己权益的人。于安娜考虑了很久，最终决定自己反击，从自己维护自己开始。其实大多数问题对于安娜而言都不算大问题，传统中的结婚生子问题她从来不会太在乎。她一向看中的脸和因生孩子而走形的身材都还容易补救，孩子确实是无辜的，她既然生下了这个孩子就会对他负责，所以孩子她会带走抚养，但该负的责唐子博也无法逃避，他一定会让他付出应有的代价。但有一个确实有点棘手的横在于安娜面前的问题，就是经济。在这段婚姻里，她犯的最大的错误就是随意听信了唐子博的话，把自己放在一句诺言上，轻易选择了辞职。没有自主经济能力，又如何掌控自己的人生？不过事情显然还有的挽救。曾令他引以为豪的高学历并不是假的，仍然是受社会认可的。他离职也还不久，还可以凭借着经验和学历找到一份不错的工作。虽然不少事情在这个社会上确实还是会让他受到不小阻碍，比如单亲妈妈的身份，但也不是无法克服。即使会让他不能得到原本那个档次的工作，但也不会差到养不活他们母子俩。这时于安娜格外庆幸自己及时发现了真相，否则就如温水煮青蛙，等她真正失去了独立能力，连孩子的奶粉尿布钱都得向唐子博要的时候，就算她发现了真相又能如何？长时间不工作的她又如何能适应这社会呢？还不是要被困在这婚姻里逃不出去。想好对策的第二天，于安娜跟自家父母说清楚自己的想法后，就着手于实际行动起来。她先是约了唐子博和他的父母假意示好，表现出一副愿意妥协的无害样子，欲让他们放松警惕。有这段时间一直都面容憔悴，自以为把握住他弱点的唐子博一家三口没有丝毫怀疑。接着于安娜一边暗自做好简历，托职场上的好友帮他寻找合适的工作，一边偷偷找了私家侦探帮他调查清楚事情的经过。但他自己也明白，私家侦探调查出的东西无法作为法庭上的举证，所以这不过是作为他收集证据的一个辅助罢了。他每天健身，靠着自制力和自律恢复了身材，同时还会经常和唐子博聊天，带着录音器的那种。一开始唐子博还有戒备，但在长时间他对于自己无害善良而具有同情心的形象建设下，唐子博也把他当作了知心朋友。而只要他认为他是个可以倾诉的对象了，他就成功了一半。终于在聊天过程中好几次貌似无意的询问下，
于安娜如愿地收集到了自己想要的东西，并且由于唐子博也不会太注意她，她并没有引起对方哪怕一丝一毫的怀疑。在一个咖啡厅内，画着精致妆容的于安娜笑着与坐在对面的人握了握手，付好钱，拿过对方手里的文件袋，谢谢了。交易罢了，各取所需。对方笑着摇摇头，于小姐，您需要的所有东西都在里面了，如果您还需要散播消息等，还可以联系我们。不了，我并不打算以违法对抗违法，我自有打算，谢谢了。于安娜笑着回答。对方微微点点头，起身留下了让她自己处理资料的空间。于安娜一点点仔细地对比了自己手中收集的证据和从私家侦探那得来的资料，她心满意足地发现自己收集的和需要的证据都已经很齐全了。她才将东西全部整理好，发给自己早就联系好的律师。最终，孩子被判给了于安娜。唐子博在舆论、道德以及法院的影响下净身出户，还要负责每个月给孩子一定的抚养费用。法院的审判原因、过程和结果被人传到网上，网络上对这种事情的关注度向来很大，再稍稍加以推波助澜。于是在于安娜意料之中的，唐子博因为这件事受影响很大，他因为骗婚的事情被曝光而被人所不齿，绝大多数同性恋也同样批判他这种行为，同妻的存在和种种问题也得到重视。于安娜带着行李和孩子走出唐家，她看着广阔的世界，阳光正好，她深知今后一切都需靠自己努力得来，否则就只能在泥潭沼泽里拼命挣扎后沉沦。